迎收看《金林天下》。美国联准会呢又看到有老鹰在飞了。那么最主要是因为联准会的官员呢，现在大部分都认为说呢，通膨是很难去对付的，认为联准会呢接下来应该还是会再升息。那么通膨真的这么严重吗？包括麦当劳跟星巴克呢都传出了涨价的一个消息。另外呢，通膨所导致的这个高利率呢，也让美国的这个银行呢现在有高达6500亿的未实现损失。另外在中国大陆的部分呢，现在 IMF 呢将中国今年的经济成长率从5%上修到5.4%这样的一个预测，但是呢，同时还是对房地产跟这个银行业呢发出了警告，甚至认为说再过5年呢，中国的经济成长率恐怕只会剩下3.5%。而在台股的部分呢，在今天站稳了半年线呢，今天台股震荡走高，已经是连续6个交易日收红了。接下来还有再上攻的这个动能吗？我们在今天节目现场为您邀请到南台科大财经系助理教授朱月忠，大家好；资深分析师谢晨彦，非常好，大家好；资深分析师王应亮，非常好，大家好；金林天下特派员叶芷娟，大家好。好，我们先请教晨彦了，美国现在通膨真的是很难对付吗？联准会的官员一致认为说通膨很难打，还要再升息，而且包括麦当劳、星巴克的确也都传出涨价的消息。没错，我们从最近联准会官员的一个谈话，觉得整个通膨的一个现象应该还是不容忽视哦。因为原本我们认为在联准会主席鲍尔11月的一个谈话之后，似乎他认为也没有再升息的一个必要，应该是升息的整个路径告一个段落。我们也确实看到整个升息的几率在今年来看应该没有机会升息，明年甚至5月6月就会降息。但是呢，最近联准会这3个官员我们特别把它抓出来哦，不是，我们把它列出来，是因为他们有投票权，所以我们必须去重视他们的谈话。因为如果有投票权的这些官员的倾向，未来他很鹰派的话，有没有可能？对，有没有可能主导整个利率决策？到最后，整个因为升息几率的东西，本来它就是一个持续在变化的过程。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是明尼阿波里斯的这个联准会总裁哦，卡萨卡里，他讲到说经济数据的一个强劲。对，那为什么他还是讲经济数据强劲？虽然我们最近看非农就业数据啊，比预期的18万少了一点点，他是15万，可是他觉得整体的经济数据表现是不错的，所以他认为联准会应该要采取更多的措施。所以你看他还是很坚持通膨要压到2%。对，所以虽然已经有华尔街一直在建议说你们不要这么坚持嘛，你可以3%啊，可是这个部分目前对这几个官员来讲是不被采纳的，还是要在2%，不被采纳。我要提醒大家，所以连这个鲍曼啊，这也是联准会的理事，他也是说对抗高通膨，那你现在好像有点停滞，什么意思？就是我们通膨降温的情况其实没有大家想象的这么好或这么快速，可是我们确实已经看到通膨降温啊。可是他们一直担心的其实还是通膨再起的可能性，尤其是在经济数据强劲，还有目前整个地缘政治风险好像还没有完全消弭的情况下，所以他认为是陷入停滞的。所以他的要求我觉得很高。因为我觉得跟这个2%的目标其实还是相关联啦，因为他认为应该要快速的降到2%，所以他还是支持继续升息。他不是说维持利率在一个高档的区间内，他直接就很强硬的告诉你，他认为应该要继续升息哦。那另外联准会的理事这个沃勒，他也认为说，下一步你要决定要做什么的时候，麻烦你注意一下，经济是井喷式的一个成长，井喷式的就真的很强劲。所以他们还是认为几个重点啊，包括经济数据还是很强，强劲的经济数据，当然你一定会持续的推升通货膨胀。那你推升通货膨胀，如果没有办法让它回到2%的目标的时候，我要提醒大家哈，3%的通货膨胀代表物价还是持续在增加哦，还是持续在增加，物价的水准还是持续在增加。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我们从最近的一个数据来看，这个是加州它现在通过一个时薪哦，时薪就是你简单讲就是你最少要多少。那加州的时薪已经很高了，对。那基本上如果你真的想打工的话，我建议到加州的麦当劳，在台湾有点少，为什么？到加州麦当劳是20块美金起跳，我都算了一下，好像比我时薪还高哦。所以我发现我的时薪输给麦当劳连锁店业者的这些员工。当然，他这个要求是说，你一定规模的连锁店的业者，你必须要提高你的员工的一个时薪。这代表什么意思？代表说，他们认为你现在的时薪是没有办法
去让员工去 cover 他的生活所需，所以呢，这个成本要转嫁出去，一定转嫁的嘛，一定转嫁。所以麦当劳就直接宣布说要涨价，他就直接宣布，我怎么可能自己扛？所以要涨价。那你会觉得说啊，麦当劳涨价，那就不要吃就好了。可是我想问的，他的这个规定是不是适用所有的连锁店业者？那请问连锁店的业者是不是会全面性的涨价？那我们再问大家一个问题：麦当劳是不是在美国是一个非常基础的一个民生消费？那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会不会再带动整个物价水准的提高？然后最近我相信大家平常也都会去喝咖啡，那星巴克最近做了一件事哦，他更换了这个店里面的装饰，因为叮叮当叮叮当铃声小叮当，对不对？那圣诞老公公要入城了嘛，那他就全面性的改店里面的装潢，这个蛮合理，对不对？对，顺便偷偷涨价，因为这个一换过去，我把价格的那个改了，你就敢在这个氛围当中你就没有注意到了嘛，对不对？而且你说100块涨4块，坦白讲，我现在去星巴克，我其实都不知道我到底付了多少钱。为什么？因为你他打完以后，你要说捷运卡还是信用卡，他就捷运卡了，帮他到底刚才消费了多少？就用这样的方式，很多人说好像涨价在无形当中普遍涨了4%，4%哦，几乎都这样涨上去。而且他就不是只有在加州哦，它是全美全面性的，而且我刚才就讲到说，他就用了一个换内装的方式就涨上去。那我问你，那个麦当劳跟星巴克是我们平常最常接触的，对啊，喝咖啡啊，而且最无感的，你就莫名其妙就涨上去哦。那当然，这样的一个现象也反映在这个我们所谓对利率的一个，因为物价持续的上涨，殖利率的部分居高不下的情况下，当然反映在整个公债的一个价格哦。这个是iShares20年期以上的美国公债的 ETF 哦，从2020年4月以来跌了多少？48%，简单来讲，接近腰斩了，接近腰斩。那你这个腰斩的过程中，反映的是殖利率的上升，对不对？那大家还记得今年的这个银行的一个倒闭，不就是因为这件事情？所以穆迪做了一个估计哦，美国金融机构的投资组合目前账面损失，什么叫账面损失？对所有金融机构来讲，他们也是用咬牙在撑的，所有持有的公债都一定会放到到期。那如果放到到期的话，实际上没有真正的投资损失，他面对的只是一个账面的评估价值的一个损失哦。但这个部分数字已经来到6500亿美元，其实有这个华尔街的这些金融机构，其实他们自己有讲，反正我们就是报到到期，报到到期。当然，如果但它损失增加的这个速度很快，最尤其是最近，为什么？因为最近殖利率飙高的速度很快。当然，他们的说法有两个重点，对华尔街这些大型的金融公司，他讲两个重点。第一个，我一定会报到到期。那假设殖利率没有再持续喷出的话，其实这个损失的状况会改善。但是我们不晓得这些大型的金融机构有几家能够撑过这个黑暗期，所以现在华尔街也提出示警，就是说从小的银行，现在大的银行，这些大的银行，因为几乎大家把存款都移到那边去了嘛，那现在就是他们手上又持有这些公债嘛，对，那如果未来又产生了这个所谓的流动性的风险，大家又跑去挤兑的时候，那这些大银行能不能撑得住？这个部分我们要持续帮大家追踪哦。那另外一个大家也要特别去注意的是，第三季的信用卡债务的余额又在持续的增加哦。那过去一年是增加1540亿美金哦，那整体的债务拖欠率也增加，这个部分会不会影响到第四季整个民众消费的意愿？我觉得这个部分也都有待观察。当然，除了美国通膨很顽强，影响到大家的消费，在中国大陆，大家为什么说这个消费者也是要勒紧钱包？在 IMF 的部分呢，明明是上修了今年的经济成长率的预测，不过他们说，如果把时间拉长来看，5年之后恐怕只会剩下3.5%。好，因为我们现在所看到的一个通膨的影响不止美国，它其实蔓延到哪里？蔓延到这个中国大陆。当然，我们去看今年的 GDP，IMF抓出来的数字，它从这今年其实坦白讲也只不过剩2个月嘛，所以我们也不用对今年经济成长从5%提高到5.4%太过于高兴，因为接下来我们要看的是明年甚至后面几年的发展，这个数字会变高，还是因为去年疫情的关系，整个基期相对比较低。IMF 也有解释，但是他更在意的是未来几年，比如说第一个，他针对明年的 GDP， 他认为会放缓到4.6%。简单来讲，今年基期变高了，所以自然而然你明年成长力道就放缓。那更重要的事情是中期来看，两个重点，第一个是生产力疲弱，以目前我们所看到的工业生产的状况，
还是受到整个房地产因素的拖累，到目前为止还没有看到一个强劲的一个增长力道出现。另外一个就是人口老化的问题，这个其实我们有谈过，人口悬崖啊等等这两个因素，其实 IMF 看我们节目以后，他把它统整出来，在这边跟大家做一个结论，他就说经济成长率应该会放缓到 3.5%， 放缓到 3.5%。 那你不要看这件事情会有什么问题，因为如果你逐年下滑的话，对，那不就代表原本大家预期的逐年增长甚至带动全球经济，因为过去确实中国是带动全球经济成长非常重要的一个火车头，很重要的关键，对不对？对。那如果这个部分持续放缓的话，除了它自己本身的影响，是不是 也在暗示说全球的状况有一些隐忧？就目前来看，这个肥鱼，我跟你讲，如果你现在就开始放假，你高不高兴？大家会觉得说，哎呦，哦，还没过年呢，哦，11、12、12连放四个月。可是实际上它的问题是什么？因为库存积压太重，这个现象已经发生在中国的针织业啊，他发了一个通告给员工啊，说啊，我们提前放假。好，那有薪水领吗？领个领什么？对不对？就放假了还领薪水？而且我跟你讲，你们要开心啊，因为我们一路放到二月底啊，哦，直接放到2月27号、啊。二月才过年呢，现在才11月开始放。对，那你是不是会傻眼？原因很简单，因为库存太严重，所以现在他们已经开始11月1号开始就陆陆续放，包含钢铁厂。那你要知道，钢铁耶。好，我特别解释一下，针织是代表民生必需，就是你的服装啊这些，所以代表大家对这个部分的消费突然之间降温了，没有意愿消费。第二个部分，钢铁代表的是基础建设，也是代表房地产业的问题已经冲击开始蔓延了。所以这两个产业，我觉得是非常值得关注的，典型的受到景气影响。哎，这个是很严重，代表已经伤到根本了。我要讲已经伤到根本，而不是表面而已哈。那目前来看，整个重点钢企啊，前三季的业绩统计，你看营业收入4.6兆，衰退1.7，利润总额620亿，衰退34%，三成以上哎。哎，怎么会这样？你营业收入没有掉那么多啊？原因很简单啊，因为中央有指示，不可以减少生产，所以他们就继续生产啊，生产那么多干嘛？又没人要。所以扛这个所谓的库存的叠价损失也好，各方面，你看亏损年增率34%，消费力的一个减弱，连欧美大厂，包括雅诗兰黛，你看业绩掉下来，羽绒衣大厂掉下来，还有餐饮集团百盛，你看旗下的包括肯德基这些业绩也都没有达到预期。所以现阶段来讲，大家原本期望可能搭上双十一的热潮，可是我们发现一个问题，贝恩咨询做了一个调查，发现大家现在对双十一的热度越来越低哦，越来越低哦，而且还有一个现象哦，美国策略顾问公司他做了这个调查，发现这次双十一的预购的热度也降温了，所以这个消费力持续下滑的影响会蔓延多久，还是有待观察。好，刚陈彦带我们看到中国大陆现在呢经济是处在下行的一个情况，所以也导致呢消费者现在花钱的时候呢都会精打细算，甚至是要勒紧钱包。不过中国经济疲弱，我们说出口的部分是不是也像失速列车一样哦？在十月份的出口年减的幅度呢达到了6.4%，这是大幅低于市场的一个预期。要请教朱老师哦，既然他们包括这个对美国啊、对日本等都是下滑，那为什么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却在这个时间点哦提到这个枫桥经验，而且会让大家觉得说这是不是二次文革的一个序曲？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担心？我们先看到经济啊，经济基本上就对内跟对外两个部分嘛。好，那刚延续刚陈彦所提到的，IMF 现在把中国的经济给调好了吗？那他的理由是说，哎呀，第三季比预期来得好，再加上中国准备要发债1兆人民币，要这个砸经济，看起来应该好的嘛。那可是我要说，类似事情美国也在做啊，美国还砸更多钱，美国光一个第三季就砸1兆美金，对，当时1兆人民币耶，而且人家是一季，中国是一年1兆人民币，差很多嘛。那美国的第三季的 GDP 也比预期来得好啊，是。那请问你把美国经济上调多少，中国上调多少？你这不是很奇怪吗？你基本上你的说法其实就有矛盾，更不要说我们看实际的数据。来一个出口的部分，刚肥鱼说了，你十月份都还在衰退，而且你已经连续衰退6个月了，这是你的出口。好，那你出口不好，那我们要进一步去看，那你出口不好是什么原因？但因为我们都知道中国是所谓的世界工厂，它生产的东西卖到国外去，如果是大环境全世界都不好，那中国就情有可原。
那会不会是你自己的问题呢？那就看你是什么东西在衰退嘛。对，所以你仔细再去看到更细的资料，今年衰退最多的第一个告诉你，铝制品衰退将近三成。第二个稀土，好，我们就看前两个，后面就不说了。这两个东西，观众朋友如果有长期关心美中问题的，有没有觉得好敏感，好熟悉哦？来，铝制品是2018年美中贸易战第一波开始，美国对中国开始实施高关税，当时就两样东西，一个叫钢铁，一个叫铝，所以铝是不是持续在衰退？第二个稀土，不就是中国一直在喊我要开始制裁你？虽然中国嘴巴说都没有真的实施，但有少数几样东西有，可是美国自己就说了，我不要等你在制裁我，我自己先降低对你的需求嘛。所以你看到整个需求当整个衰退的过程当中，受到影响最大其实是对美国的出口。哎，所以在整个这个过程当中，你看到其他这些国家哈，你看对东协虽然还有增加，然后对欧盟的部分还是减少的，所以你还会觉得这个问题在哪里？对欧盟、对美国、对日本，全部都是减少，对大国都在减少嘛，好，所以显然的，你这一波的美洲贸易战，你真的受到很大的影响了。好，所以呢，站在中国的立场，如果我出口不好，哎，我对东协好，那其他国家不好，那我是不是应该要多努力扩展我的出口嘛？可是很显然的，你没有看到中国很努力，这不能说他没有做，但是很显然的，他对内做的事情比对外更多。好，我们刚刚说经济分对内对外两块，对外看来是不行，那我只好对内嘛。好，那对内我们刚刚说的，你也不能说他没有在做，他砸了1兆人民币准备救市也 OK。可是你做了这件事情，哇，大家就开始紧张了。来，我们先给大家讲这件事情。枫桥经验大家可能很陌生，可是如果我们讲文革、文化大革命，大家就很熟悉了。为什么会有文化大革命？基本上就是从这里开始的。好，枫桥经验，那这个枫桥原址，好，这边浙江省诸暨县的枫桥镇。那当初这个枫桥经验又是什么事情呢？你又再往回推，当时有所谓的三面红旗，是1950几年的时候。好，大家熟悉以前教科书念过的什么人民公社啊，那些东西，就是那个时候三面红旗时期做的。结果三面红旗搞得太 over 了，结果造成了大饥荒。接下来有到1958到1961年有3年的大饥荒。好，那3年的大饥荒，据称死了人类史上最多非自然死亡的人数，估计至少1500万人，甚至上估到5500万。所以你想，一个国家如果今天是因为天灾导致饥荒，我没有话说。对，可是你是人祸，你是因为搞三面红旗，是人祸，那会不会有民怨？会，绝对会。好，那民怨呢，照共产主义应该是我就去镇压，可是他很聪明，我不要用国家的力量去压你，所以呢，这个所谓的枫桥经验就是我从这个地方开始，我希望你们的民众自发性的去检举，去斗争你旁边的人，这是个多可怕的事情啊！我为了去镇压民反，所以我故意就是说，哎，你们检举自己的朋友、自己的邻居，才会有后来的文化大革命。文化大革命最可怕的是很多子女甚至检举自己的父母。对，所以你看哦，这个就是当年毛泽东在做的事情。所以当年都在做这些事情，重点就是维稳。回到现在，现在的背景跟当年比起来，我们刚刚说当年会有这些事情，很关键就叫大饥荒，所以就是枫桥经验之后，就是到最后演变成是文革。对，就是现在习近平又来到了这个地方。对，好，因为枫桥经验是1963年发生的，今年是2023年60周年，他们甚至在那里盖了纪念馆。是，我真的是没有办法想象这件事情啊！文化革命是一个多悲惨的事情，我们就不要说背后的前因后果，你光一个文化大革命死了170万人，都是被斗争斗死的，你居然盖个纪念馆，这多可怕的事情！你要纪念什么事情？这事情值得纪念吗？好，那也就算了，你还去这里，所以难怪连日本，如果说我们台湾自己说也就算了，连日本人家都在怀疑你是不是要二次文革，是因为现在背景回到我们刚刚说的，
当年是因为大饥荒，经济不好，所以怕民怨，所以我搞一个枫桥经验。那现在同样的类似情况也是经济不好，经济也是不好，尤其中国的内需大家都知道很差。那所以经济不好，你该做什么事情你没做，结果你又打算搞这件事情，所以这整个下来不就在告诉你，他的整个目的不就是为了准备？应用当年的枫桥经验，尤其是如果熟悉习近平就知道，他其实非常喜欢毛泽东，他反而不喜欢邓小平。邓小平反而我们的印象是他对中国改革开放其实是有贡献的。那毛泽东那就不用多说了。结果习近平现在居然想要引用当年的这样子经验，虽然我们不能说他真的会做，可是种种的关联性跟我们刚说的历史对比眼镜，你不觉得有非常高的巧合吗？是。好，所以我们再往下看到，那为什么现在有这么多的天灾人祸？那你经济不好，那你总要想办法解决嘛。好，可是呢，你看到现在的经济，我们知道李克强不但卸任，而且他现在已经过世了，所以要有一个经济的一把手出来。结果你看到他现在。应该他是二把手，因为一把手是这个国家主席李强嘛，好，所以他现在拉了何立峰上来。对，好，何立峰呢接了两个非常重要的位置，好，原本先接了这个叫中央财委会的主任，中央财委会主任，简单，中央财委会其实就是中国几乎就整个财政相关的最高执稿机关，好，他接了这个主任位置。那最近呢，又再接了一个叫金融委员会的办公室主任。好，要特别讲，这个单位其实在2003年就已经终止了，结果今年又复活了。他号称是这个金融机构的太上主管机关。也就是说，原本中央财经委员会已经是最高的，我再往上面再叠一个，抓遍新一代的这个经济沙皇。那问题就是，你这两个位置你都让他接手啊，本来他已经最大，你再立这个出来，对，还是他，那也就算了，好，我们都不管他。可是接班的时间点很奇怪，正常情况3月份刘鹤已经卸任的这个国家这个副总理，那原本这个位置是刘鹤。那为什么拖到10月份才让他接班？拖了就是7个月的时间，他不是习近平的人吗？对啊，还有这个也是这个单位，我们刚说他2003年停了，结果其实也是今年3月份就回复了。那为什么甚至这两天他才接班？11月了，对，中间为什么要隔这么久的时间？我当然中国没有任何解释，我个人怀疑是他怀疑了何立峰的能力。因为何立峰不只是我们在讲，你看中国很多网友都在质疑嘛，你基本上是因为你跟习近平关系太好了，你当年结婚，他其实习近平1987年结婚，他二婚，其实他很低调，所以他只找了很少人，那其中一个就是何立峰。哦，好，那如果你只看他的经历，厦门大学经济博士看起来也 OK， 可是他从来没有实际上的在财经单位的工作经验，没有在财经的这个领域有实际的实务经验。对，他永远都是做地方首长，那做地方首长也就算了，对，他曾经在天津当一把手，结果他最有名的，我们姑且叫政绩，在海滨新区做了一个非常大的计划。花1.5兆人民币，结果可想而知，又是一个鬼城，吸引不到企业来。对，所以你做了这件事情，花了这么多钱，结果是失败的。现在整个国家，当时是一个城市而已，现在整个国家都交给你。难怪中国网友都觉得，为什么要把刘鹤换掉？刘鹤明明就比他好多了。好，所以中国经济真的会转好吗？我们就等着看。好，刚刚朱老师带我们看到中国经济呢，现在内部的这个人事问题都引发这个经济到底能不能够变好这样的一个担忧。不过对外呢，现在还是持续面临到美国的制裁，美国的晶片管制呢现在升级了。那么日经就报道说，美国新版的半导体出口的管制呢要上路。那么现在呢，这个中国训练 AI 的伺服器的成本会因为如此提高了高达50%哦，要请教应亮哦。那么现在中国就只好自己来自产晶片嘛，他们要自主研发。但是我们看到这个联发科的这个天玑9300哦，我们要请教这个应亮哦。现在联发科推这个天玑9300，带动它的股价站上了900元的大关。那么 AI 的手机现在已经是变成了兵家必争之地嘛？对，没有错。这个美国还是继续打压中国的这个先进的晶片哦。那中国在没有办法取得先进晶片的情况之下。那变成说，原本呢，它用一个先进晶片就可以解决
运算的问题，现在可能要用现有的大概两颗或三颗来做一个弥补，所以它成本自然就会贵的大概两到三倍左右。那这样的情况之下，它其实越打压中国，它反而越激发了中国某些厂商对于晶片制造的一个研发能力。我想这一点是美国失算的一个地方，因为最大的失算就是华为。大家可以发现，其实华为啊最新传出的消息，在这个美国新禁令之前哦。据传，百度的文心一言的这个晶片哦，已经怎么样？由辉达的订单转嫁给这个华为的一个下单了。华为的这个升腾910B 的晶片，据说呢，它的算力哦，应该是等于辉达的 A100。哦，这个其实算力还算蛮强，只是它串联起来的运算能力比较差了一点。是，但是呢，代表什么意思？代表中国它现在虽然先进的晶片被禁止，但是它还是有替代的方案。因为呢，这个百度刚刚大概下了1600颗，那1000颗已经在10月底交货了。那接下来我觉得会有很多更多的这个相关的这个零组件呢，可能会产生所谓的中国自产的一个效应，包括华为接下来呢这个。感光元件的部分啊，它也可能会跟 Sony 做个终止合作的一个状况啊，因为呢，从微博自己设计嘛，对，它自己设计自己生产哦。从微博的一个账号里面可以发现到，就是说，它现在并没有跟 Sony 继续在这个做合约的签约，那甚至现在库存的这个感光元件呢，都已经怎么样消耗完毕，也没有做进新货的一个动作。那代表什么意思？代表我下一代的华为的手机啊，这个 P70 的系列呢，它可能就是这种用自家生产的一个方式来呈现，所以目前可以发现，就是说中国在整个手机市场上呢，它已经起了翻天覆地的一个变化。那我们可以看到，中国第三季的这个前五大手机排行榜里面来看，其实也会发现哦，大家聚焦的苹果它已经掉到第四了。好，第一名是之前华为的子品牌荣耀，那再来是 OPPO、vivo 的部分。那从这也可以看得出来，就是说现在中国大陆市场的手机呢，其实有开始慢慢复苏。今年来讲，整体的手机销售数量可能还是年减大概5%，但是到了明年来讲的话呢，它会年增3%。但年增的部分来看的话，可能第一名、第二名还是所谓的三星跟苹果，但是其他的这个份额，就是它领先幅度可能不会那么大，因为这一些中国品牌的手机慢慢串起来了。好，所以这个来讲的话呢，就会造成有一些这个 AI 手机市场的一个排名的一个状况的改变，所以台湾的部分来讲的话呢，要不要紧张？其实我觉得还好，因为我们的这个联发科超级强，联发科现在发展出来的这个天玑9300晶片呢，外资评为是什么？地表最快速的这个 5G 手机晶片。好，因为呢，它这一次最大的差别是在于说，它虽然是采用台积电4纳米的制程，但是它用的是什么？4个大核心加4个大核心的概念，就是8个大核，全部都用大核。大核跟小核的差别就在于说，手机晶片的设计啊，原先说你玩游戏然后看影片可能用大核，好，那你可能就是回个讯息，然后呢，这个读个简讯，它可能就用小核就好了啊。那这样的设计在于好处在哪里？在于说它可以减少功耗的部分。可是这款手机不一样哦，这款手机虽然都用大核来做设计，可它整体的耗能比上一代还要减少了33%。这个就是联发科它厉害的地方。然后从整体的跑分来看的话，安兔兔的跑分，你会发现它的205万分，它其实赢过了骁龙8景3的这个200万分。对，甚至呢，它在多核的测试里面呢，它还赢过苹果的 A17 Pro 的晶片。是，所以这颗的一个运算能力看起来是真的非常非常强，而且它有一个创举啊，就是说这颗晶片它可以运行331个参数。那骁龙这个8景3的部分，它只能运行101个参数。那可能这是什么概念？可能大家不太清楚哦。我跟各位讲 ，GPT3 这个模型哦，它总共是1750亿个参数。所以你这样比较会发现，这个其实算是一个手机晶片，它的一个运算能力还算蛮强的。而且它还发展出什么？这个扩充套件的部分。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假设今天客户他的手机的功用是要生成水墨画，那我就把什么？我就把里面331个参数我替换掉，然后把那个水墨画的这个参数抓进来。好，那这样做的情况之下，就等于说我虽然是331个参数，可是我可以应用在很多方面，这是可以达到一个客制化的一个效应。这是目前为止全球 IC 设计公司里面联发科独有这样子的一个技术。所以呢，接下来就会有很多厂商开始做采用，包括 vivo 这个 X100 系列的这个手机哦，大概是11月13号就会做发表，然后呢，在12月中的下旬在台湾就会做个上市。那这款手机呢，就是什么？就是 AI 手机贴近我们生活、人类生活的一个开始。那 AI 手机大家现在可能还是非常非常抽象，这到底会有什么样的功能？我大概就整理一个几个哦，AI 手机它的功能到底有多强大？我觉得比较有趣的给各位来看哦。那个第一个、第二个呢，其实是今年哦这个。
这个高通骁龙高峰会里面所展示出来的一个功能，第一个叫什么？拓展功能，就是说原本他拍的这个照片，好，你在你的手机里面，然后呢，你现在呢把相簿点开之后，对不对？你要看想说啊，旁边还有什么东西，它会自动去拓展出来。有没有注意到这个原本的图没有气球嘛？对，它气球可以把它拓展出来。原本的图没有窗户嘛？它窗户可以把它拓展出来。跑了一个窗户，它可以往旁边啊去做个拓展。再就是说，在拍照功能上来讲的话，你会发现，它的背景可以随时更换。无违和，就是说你这一秒可能拍在富士山，下一秒跑到阿尔卑斯山，这功能也蛮不错的。再來就是群拍表情修复的功能，因为大家拍照的时候可能眼睛有一些撇眼撇啊，或者是砸到，还可以修复表情。就是说你事后都可以怎么样，把脸有没有都把它变成哦，本来是没有看正面的，他把它修成看正面。看正面的。好，再來就是这个语音助理的功能，这个就是怎么样虚拟。拟人化，这个比那 Hey Siri 那个好太多了，因为它直接可以达到虚拟化的一个作用，所以我想这几个功能就是 AI 手机未来非常非常重大的一个卖点。那相关的概念，那相关概念股来看的话，就是说你会发现联发科它股价最近呢已经开始怎么样，持续的往上攻，今天已经攻到916，市值已经突破1.4兆，这非常非常的强。然后呢，再就是说看兆力是什么？做折叠手机轴承的部分。其实最近手机概念股蛮强的，因为兆力这个波段也涨了180%。然后再看到宏杰科 PA 的部分来讲的话，手机复苏他们最有关系，所以宏杰科这一波也涨了多少？大概快24%。所以呢，这个里面来讲的话，我觉得这个已经涨多了。那你稍微可以注意一下4968的利基，为什么？因为它股价位阶最低。那如果说手机产业复苏的话，其实 WiFi 的晶片它在全球市占率有20%，所以手机复苏来讲的话，对它产业一定会有帮助。虽然说这两家公司目前都还是亏损的，但是亏损会不会涨？你看宏杰就知道，宏杰已经开始涨，然后呢，利基也开始慢慢垫高了。所以我觉得第四季它在 WiFi 7晶片准备大量出货的情况之下，营收会有一些好转。这档股票我觉得是可以做个注意的。好，音量带我们看到是在这个手机的部分，大家也说未来这个成长性呢 ，AI 手机的部分是值得期待的。不过我们说到手机，要特别关注在苹果，苹果的手机呢，其实高度在仰赖台湾的供应链，结果连苹果执行长库克他们家的这个地板呢，现在呢都是台湾厂商来打造的。邀请芷娟带我们看。好，我们先来看一下到底谁用了这个宝生台湾公司哦，宝生他们家的这个木地板建材。那我们先看用户有谁，就像刚刚肥姐所讲的，库克他们家，这个是他在加州3亿台币。豪宅啊，这个在这边有一些照片示意他家的地板好是用他的。另外呢，像是巴克莱银行在美国的休斯顿分行木地板也是用他的。另外呢，这个加州迪士尼的旁边的一个酒店也是用他的木地板。好，这一间公司可能大家还没有那么的熟悉，名字在这里哦，宝生国际。那他预计在应该是12月，或是最慢到了明年一定会再上柜。好，那现在在目前来看一下，那这间公司他到底厉害在什么地方呢？首先我要先讲第一个哦，他2011年来成立，所以不过12年，很年轻的公司。他的董事长黄凯伦呢，其实他今年39岁。OK， 好，那你就看他的这个营收，还有已经 EPS 的部分，前两年大概都7块钱、6块钱，今年因为说真的，因为美国经济的关系，所以他的营收的确有下滑。不过以前三季来说，大概是-5%营收的部分，那跟其他人同期那种双位数的负成长，其实他已经算是表现相对非常好了。好，那大家就来认识这间公司，他到底厉害或是成功在什么地方呢？好，我们刚刚说39岁的台湾英娜的创业故事，要先说他是资工系大学，然后研究所念商研所。所以他其实没有这方面的背景，他是怎么样把地板卖进库克的家？好，但是他的舅舅在中国原本是在做这一块市场，没有错。那他跟舅舅两个人跑到美国去创业，他做的第一件事情是在过去的这种建材，他们都会先经过大盘，经过中盘，然后最后再给设计师或工班。但是品牌商他没有直接对，他一上来做的第一件事情是他先把大盘、中盘拿掉，他直接去对设计师，直接去对工班。所以当中其实就有很多的那个利润就出来了，那他把这个利润直接回馈给设计师，那跟设计师一起共好，这是其一。那如果今天你把大盘中盘都拿掉的时候，那是不是我的品牌商，如果我客户有什么问题，我就很直觉可以马上知道？对，所以他就说在过去哦，在以前那种有大盘中盘的商业模式当中，如果你的建材有任何问题，至少
半年之后才会反映到品牌那里。可是因为它现在是直接对口，所以时间就很快。对，他说现在你有任何问题，我马上就可以知道，好，我可以立刻做改变，我大概两三个月我就可以帮你搞定了。好，这也是立刻用那个服务，好来让客户买单。还有第三个是他黄凯伦这个董事长还有发现，他说因为美国的人工成本非常的高，所以如果今天你的料备的不全，然后库存还要在那边等，哎，那很花时间，时间就是成本，就是金钱，而且因为人工成本很高，所以如果今天你安装的难度太高的话，工人也不喜欢安装，所以他已经看到了这些事情之后，他就会直接去把他的安装的扣件变得简单，然后他直接在美国他们当地有设定自己的仓储、自己的物流，他大概有五个左右那样的一个仓储库，然后可以提升效率，所以他这边就讲了，因为他做了这些事情，所以如果今天他顺利的话，他说如果以一个工人来说，你省一天的时间，你一年一个月就可以省多少时间，他可以去做更多的工作，是。久而久之，长期累积下来之后，哎，工人就非常喜欢推荐他们家的地板。哦，给他的客户，哎，推荐他，哎，你可以试试看用，所以他用种种的刚刚说的一些因素，就打进了这些美国设计师还有工人们的心。那也因此，我们刚刚讲，他虽然说才成立12年，可是其实他到美国是2011年去的，他去的第一年他就赚钱了。第一年就可以获利了，对，他第一年就获利，然后5年之后，他的营收已经是第一年的10倍。哇，所以他其实他目前营收其实93%通都在北美啦，不过这的确是一个来自台湾的建材公司，那现在也即将要进入到资本市场。好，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后来关注的是台股的 ETF 呢引发的投资热潮哦。不过我们说到00878在11月16号要除息了，现在想要上车的股民不少，但是我们说到高股息的 ETF 到底是谁最抗跌呢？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后来了解。